想让我死，没这么容易。你不是一直想知道事情的真相吗？我现在就告诉你，你是我杀的，不过我可以很清楚的告诉你，是我一个人干的。盖虎，你太疯狂了，为什么？小克，你知道吗？自从那次在酒会上见到你，我就从你的眼神里看到你对我的怨恨，但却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心里却很兴奋，因为我知道你还爱着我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决定也可以为你付出一切。为了你，我还杀了他，是我制造了一场意外的车祸。你说你老公是你杀的？是我杀的。在这个世界上，配做我老公的只有你一个。为了和你在一起，我可以铲除一切障碍。既然已经杀了三个，也不多这一个。何止是多一个，你连猫都不放过。盖红，放过玛丽好吗？我求你了。萧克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为你付出了这么多，难道你还是放不下这个女人吗？盖红，难道非要用这样的方式才能证明你对我的感情吗？我就是放了她，她也不会放过我的。盖红，好，既然你心意已决，那让我把话说完好吗？看在我跟他夫妻一场的份上，我求你了。说吧。玛丽，我也没想到会变成这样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我现在明白了，有些感情既然已经过去了，再抱着不放是个错误。正是这个错误酿成今天的苦果。不管你愿意与否，结果必须承担。玛丽，对不起。玛丽，再见。